事，一个完全公益免费的佛教卫星频道。接下来请收看传习法师弘法行。大家诸位菩萨们晚上好。为什么你看师父这么慈悲啊？因为我们如果没有这张纸啊，我们想不了啊，想不到这么完整呢、啊、我们的有缘众生啊，平时我们只是说呢啊，四生六道九忧十虑大概讲一下啊，这个是具体是什么呢？啊，这里面可以啊，可以还是这个四生六道九忧十虑的一部分，哎，一部分内容。所以这样我们心里就很明确了啊，有这些众生啊，今天我们法会当中就。啊，就有一种任务啊，我们来听经闻法哦，是替一切众生来啊，坐到这里啊，而且这一切众生这些名字啊，从佛法角度上说，它也都是佛的名字。哎，每一个众生以后佛性圆满的时候，他就是啊，他就是圆满正等觉的佛。那这些众生呢，过去也做过我们的父母。哎，那我们这个法会就发起一个菩提心啊，发起了菩提心，替法界一切众生四生六道啊，胎卵石化一切众生。我们发起了菩提心之后啊，这个菩提心是我们生命当中佛性的展现啊，这个亮点，生命的亮点。那我们今天在这里坐几个小时，这个生命就是放光的啊，你既照耀这些啊，这一张黄纸上所写的这些众生，同时这个光啊，以后也照耀我们自己。哎，往往我们这个做人呢，一辈子没有放光过，为了自私自利的缘故，哎，这个佛性没有彰显过。哎，所以这个我有时候也很关注那个啊，濒临死亡的这样的一种啊课题。哎，有的人他就是描述他死亡之后的经历，其中有一句话他说啊，可惜啊，我活着的时候啊，我生前没有做过一件永恒的事情啊。哎，我觉得这个倒是，那什么是永恒的事呢？发明心地啊，发菩提心啊，彰显佛性。这个佛性要有个缘起啊，要有个因缘来显的，就是呢，不为自己想，为一切众生想，把一切众生都当成我们过去的父母啊，然后给他结未来我们大家一起成佛的缘。哎，这个就符合于佛性的啊。那这样子的话，虽然我们这个你看在这样一个空间里，时间是几个小时，但是
我们今天大家聚拢在一起啊，发的是菩提心，这个菩提心是超越这个空间的，也超越今天的这个时间的，它属于永恒的，就是我们念佛念的那句叫阿弥陀佛。哎，阿弥陀佛意思就是无量光无量寿。哎，无量光无量寿，无量光无量寿的意思就是超越时间超越空间，时间无障碍，空间无障碍。哎，那平时呢，我们做人不管你做的是什么啊，哪怕贵为国家的元首啊，贵为你是世界的首富，我们很多的这个人生的都处在你是有坐标点的，你是有生有灭的，是属于时间的范畴空间的范畴。哎，时间有障碍，空间有障碍，这是凡夫的特点啊。怎么样子超越这个凡夫的啊，达到无量光无量寿。哎，我们不能说光是每天嘴里念南无阿弥陀佛，但是心里面一点跟嘴里念的阿弥陀佛一点不相应，哎，那个就会那个就不行了。特别我们啊，新山呢，很多学佛的都喜欢念阿弥陀佛的。那祖师说了，口念弥陀，心散乱，念破喉咙也枉然。哦，祖师早就说过这个问题。哎，不是说你口里念，心跟这个念的佛号一点不相应。阿弥陀佛是无量光无量寿，那我们的心呢，老是有量的，那就跟佛号不相应的。所以修行，佛教徒修行要这个知啊，知道要理解，理解要去行。哎，所谓的叫信解行证，最后还叫证德。确实证德，我们每个人都有佛性，每个人的佛性都是无量光无量寿的。哎，像六祖大师所证德的一样，何其自信本自具足，何其自信本自清净，哎，何其自信本自光明，何其自信本自圆满。哦，他这个是他证得了，他证得了啊。所以我们学佛的人呢，他不能够糊里糊涂的。哎，那所以今天我们来要先发起一个大乘心。那大乘心呢，就是把这张纸，你看所有的众生，你替他们一起，替他们在这里皈依三宝，替他们在这里听经闻法，啊，替他们在这里接受诸佛的加持，这就是大乘心。大乘心发起来，这个与佛性是相应的。哎，它也属于世俗菩提心，世俗菩提心。啊，世俗菩提心功德已经很大了，久久的这样行持，积功累德。就可以怎么样转到果地的。哎，熟地的菩提心啊是因地的，然后啊久久的积累就会达到果地的。果地就是圣义地菩提心，圣义地菩提心就真正的能达到无量光无量寿了，那与阿弥陀佛就是哎同一体性了。哎，那世俗菩提心呢，是向阿弥陀佛这个方向发展。哎，向这个方向发展，哎，与佛相应，哎，所以有很多人呢，也会啊，就是啊，会问这样一个话题啊，法师啊，你是修什么法门的啊？哎，他还自我介绍啊，他说我啊，我是修净土的，你是修什么土的啊？哎。我就跟他开玩笑说，我是修脏土的呀。请问佛教有没有脏土的？
佛的任何一本经，八万四千法门，有没有说哪一本经是修张土的？有没有？哎，没有的。所以才有一句话叫千经万论，不单单佛讲的经，连祖师讲的论都是千经万论，处处指归呀。过去的佛菩萨往圣，过去的祖师大德啊，在家出家的这些修行人，前贤往圣前贤，人人去向啊。佛弟子都是修净土的，哪里有修脏土的？哎，但是要认真的去了解佛所讲的法。任何一本经书前面都有啊，愿解如来真实义，对不对？你读任何一本经都有开经记，开经记都有啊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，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你不管读我们佛教哪一本经都有这个开经记，哪一本经都是无上甚深微妙法，哎，哪一本经都可以让我们到彼岸，哎，彼岸就是极乐世界，从此烦恼的生死的